本节目由豆豆车，一档有情怀的搞笑节目，丈母娘唠车联合制作播出。第一类，发动机异响。发动机正常的声音应该是纯正的，怠速时声音轻微单纯，急加速时声音变得敦厚，高速运转时声响较大但平稳均匀。一般来说，怠速时出现异响，转速提高后异响消失，且不影响正常使用，则属于允许暂时存在的异响，可以继续驾驶。如果声响是在突然加速或者突然减速时出现，而且在中高速运转时并不消失，同时发动机还伴随有震动的话，那么问题就比较严重了，应该马上进行修理。比较常见的是传动带发出刺耳的啸叫声，一般是由于传动带打滑造成的，更换皮带或者调节张紧轮就可以解决。第二类，车身内饰异响。汽车刚性不够或者发生事故后，会导致车身整体变形，引起内饰部件以及车身结构件发生碰撞摩擦产生的异响。检查这类异响的时候，应该先把车上所有的装饰瓶瓶罐罐都拿走，然后再试试看异响是否依然存在。这种异响很难根治，如果是非事故因素的车身轻微变形，则不会对车辆整体性能造成很大影响。如果是事故车，那么建议不要开了。第三类，底盘异响。如果车子行驶在颠簸路段，噪音很多，一般都是车辆底盘的问题。这种情况在车龄长或者长期走烂路的车上比较常见，一般是由于底盘零件变形或松旷，以及长期使用的老化和腐蚀造成的。解决的办法就是去修理店更换相应的底盘件。刹车的时候发出的异响多半是刹车片磨损过度，或者是刹车盘接触面不正常造成的，更换摩擦片或者修整摩擦接触面就好了。还有，如果轮胎上夹杂了小石子或者扎了钉子，也会形成有节奏的异响。如果你们喜欢我们的节目的话，可以关注我们。如果有什么问题想要问我的话，可以关注一下我的个人微博，说不定下期就会回答你的问题。好了，就这样，我们下期再见。